炎炎夏日，一口海鲜，一口甜品，满满幸福感，谁懂？瑞士卷奶香奶香的口感，绵绵密密，甜而不腻。还有这个生巧熔岩蛋糕，口感超丝滑，我这个是冰过的，夏天吃超爽。还有榴莲千层，满满都是榴莲果肉，好吃爱吃。平时买这么多山姆的甜品要花好几百吧，不过现在拼多多刚好有夏天甜品畅吃专场，我吃的这些都是点链接里抢回来的，所以我还跟官方额外争取了1万份同款的山姆甜品试吃名额，每个名额都有1份原味伯爵瑞士卷、生巧熔岩蛋糕，还有榴莲千层。申请试吃链接给你们挂在评论区置顶了，先到先得，抢完就下线了，太好吃了，快冲呀！